有这样一家公司，它是科技圈沉默的赚钱机器，也是 AI 浪潮背后最硬核的供应商。它的芯片控制着你的手机、服务器、路由器，甚至你刷视频的每一次加载、交易所的每一次撮合，背后都有它的身影。过去10年，它的股价上涨了接近30倍，但是它从来不靠讲故事，它靠的是利润、现金流和并购整合。今天我们就来深挖这家低调却令人震撼的科技巨兽 Broadcom 博通。你准备好了吗？这期视频的内容我们不走马观花，也不准备只讲几个概念就寥寥收场。如果你看过我之前的视频，你就会知道，我们习惯把一家公司从头到尾拆解，从内到外看清楚，从股价表现到产品结构，从行业格局到多空逻辑。我们会逐渐剖析博通这家公司最核心的增长引擎与风险隐忧。它靠什么把几十亿美元的收购变成股东回报？它是如何在 AI 时代悄悄变为英伟达以外的补位赢家？更重要的是，现在这个位置，博通到底还值不值得投资？如果你是一个希望做深度研究、精细博弈的投资者，那么你一定要看到最后。下面我们马上进入第一部分。博通 Broadcom 的股票代码为 AVGO， 在2024年8月，也就是1年前，它的股价还在130美元附近震荡，没有热点，没有爆点。但是也就是从那时候开始，它开启了一个非常典型的慢牛市积累过程，股价温和爬升到180美元左右，没有暴力拉升，也没有急跌洗盘，而是伴随着成交量逐渐放大，一点点把筹码锁进了坚定的多头手里。在这个阶段，它就像一家公司正在悄悄地建筑基础，基本面尚未完全爆发，但是市场开始释放出微妙的信号，它正在被重新定价。很多时候，一家真正赚钱的公司，它的股价上涨并不是靠概念拉升的，而是靠利润的积累和估值的扩张慢慢堆出来的。这就是 Broadcom 股价过去1年带给我们的第一个启示：上涨并不一定需要声势浩大，有时候悄无声息才更加扎实。那么接下来的阶段会不会继续这样温和，还是会有意想不到的行情变化呢？我们接着来看。如果说前一阶段是悄悄的蓄势，那么第二阶段就是 Broadcom 正式登上舞台的时刻。从2024年12月开始，博通的股价突然发力，快速拉升到240美元以上，一度创下历史新高，涨势之猛超出绝大多数分析师的预期。引爆这一轮行情的是两个强劲因素的叠加，一是 AI 业务的爆发，二是 VMware 的并购完成整合。在刚刚结束的2024年财年里， Broadcom 的 AI 相关营收首次突破100亿美元，达到了122亿，同比大增220%。这个数字让市场瞬间警觉，博通原来已经站在了 AI 基础设施的核心赛道上。与此同时，2023年11月完成的 VMware 并购，开始在2024年的下半年释放出实质性的利润贡献。软件业务整合推进顺利，协同效应出现，推动了公司的整体毛利率上升。所有这一切在2024年12月的财报中集中爆发。财报一出，市场瞬间炸裂，股价单日上涨21%，市值首次突破1万亿美元。很多机构直接给出的评价是，这是博通自己的英伟达时刻。一家原本偏硬件、偏稳健的公司，突然拥有了 AI 和软件这两架高速引擎，一夜之间从估值洼地跳进了科技股核心资产序列。但问题也随之而来，这样的爆发究竟是拐点的起点，还是高潮的尾声？ VMware 的整合真的是顺风顺水，还是表面风光，内藏隐忧呢？我们接着往下看。爆发过后，市场开始冷静，进入2025年2月， Broadcom 的股价陷入了典型的情绪回调期，在230美元到260美元之间反复震荡，之后更是短暂回落到190到200美元的区间。投资者开始重新审视前期的爆发 AI 所带来的增长究竟是否可持续，并购的协同究竟能否兑现。这样的回调既是情绪释放，也是估值的再平衡。它并不意味着故事结束，而是在为下一轮行情打实基础。从4月份开始，一切再次启动。2025年5月，博通迎来了新一轮的强劲加速期，股价持续上涨，最终突破300美元大关。这一轮上涨并不是靠讲故事，而是靠数据堆起来的。在2025年财年的第二季度，博通的 AI 半导体业务同比增长46%。更关键的是，它推出了全球首个支持100TB 每秒的网络交换芯片，标志着公司正式从 AI 配套厂商迈入了 AI 基础建设核心的地位。这款芯片的规模化部署，直接提升了数据中心的网络性能与扩展能力， AI 算力的地基也正在由博通打出。与此同时，它的软件业务也交出了漂亮的答卷，基础设施软件收入同比增长25%，带来了稳定可预期的高毛利订阅收入。更令人关注的是， Broadcom 宣布回购42亿美元的股票，这不是普通的财技动作，而是管理层对未来现金流的笃定。这是公司治理逻辑的延续，也是给长期投资者最直接的回报。从硬件软件到资本配置，博通用一套组合拳再次证明，它不是短期热钱追逐的对象，而是一个真正能够兑现长期增长、执行落地的超级现金流机器。
但是故事真的就这么完美吗？继续往下看，你会发现在博通的光环之下，也隐藏着不少的结构性挑战。要真正理解博通，我们就需要先搞清楚一件事情，它表面上是一家芯片公司，但是本质上它是一台横跨半导体和基础设施软件的利润机器。博通的总部位于美国加州，员工大约有 3.7 万人，不算庞大，但是这家公司的人均产出极高。它专注于2大主航赛道，高性能半导体与关键基础设施软件。它的故事要从1961年说起，最初它是惠普的半导体部门，之后被拆分重组。2016年，公司完成了对当时 Broadcom Corporation 的收购，合并沿用了 Broadcom 这个名字，并且以 AVGO 的股票代码重新登陆市场。这并非是普通的公司更名，而是一场彻底的商业身份的切换。因为从那时起， Broadcom 就不再是简单的通信芯片商，而是走上了并购整合加上现金流变现的商业路线。到2023年，他完成了另一笔与 VMware 的重要收购。这家公司是全球虚拟化和企业软件领域的龙头。收购完成后， Broadcom 的收入结构和估值模型都被重塑。目前 Broadcom 的业务可以主要分为2大板块，第一是半导体解决方案，这一部分包括以太网交换芯片、定制化的 AI 芯片、用于数据中心的光电连接器、无线通信芯片、服务器控制器等，每一个产品背后都是高度集成、高壁垒的企业级市场。第二大核心业务就是基础软件设施，这一块在以前并不被市场重视，但是现在它已经成为博通的高速增长引擎。它涵盖了 VMware Cloud Foundation、企业安全与网络操作平台等，特点是毛利高、用户粘性强、订阅模式稳定。简单来说，博通并不是靠一个产品吃饭的公司，而是靠一整套打通底层硬件与上层基础设施的商业系统来持续变现。而这种芯片外加软件的组合拳，才是它在 AI 时代能够异军突起的底层能力的结构。但是这样的框架真的稳定吗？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它的收入结构与核心产品部分，深入剖解它赚钱的秘密。我们先来看看 Broadcom 的第一个赚钱引擎，那就是半导体解决方案。这一板块目前占公司总营收的 58%， 每年依然保持着接近 7% 的稳定增长。对于一个老牌半导体公司来说，这种增速不算炸裂，但是胜在基础稳、利润厚、用户粘性强。首先最受市场关注的是它的高性能 AI 定制芯片，这些芯片并不面向消费者市场，而是专门为数据中心、AI 训练平台、推理服务和网络互联场景定制的。你可以理解为AI 基础设施量身打造的专用芯片。这部分业务正在成为博通在 AI 时代的长期增长引擎。其次就是以太网交换与路由芯片，这个产品线是云计算巨头构建高性能数据中心的必备零部件，关系到整个 AI 模型的通讯效率与分布式处理能力，是 AI 跑得快的底层保障。第三就是光电与物理层器件，比如铜缆与光纤的 PHY 接收器等，这些听起来很冷门的元器件，实际上是推动 AI 数据中心高速连接、减少能耗的关键零件，属于典型的低调高价值赛道。最后就是我们更熟悉的一块无线连接芯片， WiFi、蓝牙，以在手机、平板、可穿戴设备上看到的无线通信，大概率都是博通芯片在背后运作。虽然不是增长最快的部分，但是体量稳定，是公司的基本盘。还有包括数据储存接口控制器、硬盘通道控制器等，广泛用于企业级的硬盘系统。最后还有一部分就是工业与消费电子组件，比如 LED 驱动、光耦合器、电动汽车充电芯片、编码器、传感器等，涵盖了大量的 B 端嵌入式市场。简单总结，博通的半导体产品涵盖了整个从数据生产、传输、储存到消费的全链条，而这些产品高度定制化，技术门槛极高，替代难度非常大，决定了它的客户稳定、毛利润可控，公司的议价能力非常强。所以它不是靠讲故事博市场情绪的公司，而是靠稳定的卖芯片、交付方案、签下合同，把技术变成现金流。但是博通真正让估值模型发生质变的，并不是这一块传统业务，而是接下来我们要讲的基础软件设施部分。如果说半导体是博通的老本行，那么基础软件设施就是它真正打造的新增长引擎。过去几年，很多芯片公司都想走硬件外加软件的双驱动，但是真正落地的并且跑通商业模式的少之又少，而博通是其中最成功的玩家之一。目前基础设施软件板块已经占据了博通总营收的 42%， 年利润更是同比大涨 180%， 成为整个公司增长速度最快的部分。这背后的关键转折点是2023年11月完成了对 VMware 的收购。VMware 是谁？它是全球虚拟化技术的绝对霸主。简单说就是它能把一台物理服务器拆分成多个虚拟机，每一台虚拟机都能够独立运行操作系统与业务系统，极大提高了企业服务器的资源利用效率与部署灵活性。
在云计算、AI、高性能计算大规模落地的背景下，虚拟化技术不再是可选项，而是企业 IT 架构基础中的基础。更重要的是， Broadcom 并不是单纯的收购后把财务报表合并，而是把 VMware 的软件能力整合进了自己的订阅服务系统，构造成了一整套面向大型企业与云服务商的服务平台。它为顾客提供的是混合云架构的构建能力、安全操作系统平台、虚拟化资源调度、私有云部署等服务。这些服务并不是一锤子买卖，而是持续的订阅制，每年都可以收租，毛利润惊人，用户粘性极高。所以你会看到，博通的软件业务并不是在讲一个我也在转型的故事，而是真正通过并购外加整合，把软件变成了一个利润的倍增器。而正是这套硬件收取现金、软件抬升估值的双轨道模式，撑起了博通股价从200多美元冲刺到300多美元的强势逻辑。如果你想看清博通的护城河，那么你就必须放大视角，把它放到整个半导体产业的大棋盘上来看。截至2025年，博通是全球性 Fabless 半导体公司中的龙头之一。所谓的 Fabless 就是无晶圆制造的半导体公司，他们只专注于设计、研发与销售，并不拥有自己的晶圆厂，也不搞封装测试。这类公司会将制造环节外包给台积电、罗德方德、三星等晶圆代工厂。这样做的好处就是轻资产、高周转，公司可以专注于研发，而博通就是其中的代表。它目前在全球定制 AI 芯片的市场当中占据了55%到60%的份额，是绝对意义上的寡头。这些芯片并不是卖给普通消费者的，而是为亚马逊、谷歌、Meta、微软这样的超级顾客量身打造的，用于 AI 数据中心、超大规模训练平台、推理与模型部署。你可以把博通想象成为一个 AI 基础设施里的私人定制工坊，它不追逐热点，而是给真正有能力买单的大客户做深度绑定，签长约、收高价、拿现金。更关键的是，它并没有停留在芯片供应商的角色，而通过对 VMware 的整合，构建出了一整套从芯片到底层软件的闭环。软件外加硬件的融合模式，才是博通真正拉开与竞争对手差距的关键。当别人还在卷摩尔定律、卷晶体管的制造，博通已经在如何让客户持续订阅服务上找到了新的估值锚点。所以如果你只把它当成一家芯片公司，那么你就严重低估它了，更像是一家以半导体为入口、以软件为锁链的系统级基础设施供应商。这也正是为什么它的估值从传统半导体水平慢慢向服务平台企业靠拢的深层次原因。博通看起来增长势头非常迅猛，但是别忘了它所处的行业是典型的高手如林。如果我们要判断博通的护城河有多深，那么我们就必须把它和周围的对手放在一个战场上进行比较。首先就是所有人都知道的王者英伟达，它主导着整个 AI 通用 GPU 生态，训练和推理双向统治，产品线从数据中心横跨到边缘设备。它不仅技术领先，生态绑定能力也非常强，市场关注度和定价能力远超任何同行。博通虽然不和英伟达正面竞争 GPU 市场，但是在 AI 数据中心基础设施层面，两者的客户高度重叠，预算博弈直接影响了博通的收入增长弹性。接下来是 AMD， 通过 CPU 和 GPU 双重发力， AMD 正在追击英伟达，构建起自己的 AI 计算站。收购赛灵思也让它打入了嵌入式芯片市场，形成了横跨 CPU、GPU 和可编程式芯片的战略布局。博通与 AMD 在为数据中心提供模块化计算组件上存在部分交叉，但是博通更聚焦于定制化、非标准化芯片，这让它能够占据更垂直细分的市场壁垒。第三类竞争者就是以 Marvell Technology 为代表， Marvell 与博通在客户层高度重叠，它为亚马逊、OpenAI 等云计算大厂提供定制 AI 芯片，年营收增速惊人，而且在网络交换芯片与储存控制领域具备一定优势，是博通不得不持续关注的平行竞争对手。再往下看就是联科发和高通，他们传统上更聚焦于消费电子领域和无线连接芯片，比如智能手机蓝牙、WiFi 基带，但是近年来也在向 AI 边缘计算和连接器芯片领域延伸，逐渐构成了与博通的边缘式竞争。最后一类就是英特尔、Skyworks 这类的老牌选手，他们专注于个人 PC、通信、工业、汽车等垂直领域，通过定制提供复杂系统的集成能力，构成广义上对 Broadcom 的低频但是不可忽视的竞争干扰。从这一张地图上我们可以看到，博通所处的位置并不是没有敌人的，而是竞争者太多、太强、太分散。但也正是这种竞争压力，迫使博通不断向上走，走向系统集成，走向软件服务，走向高附加值的订阅化产品线，这才构建出今天这种高毛利、高绑定的护城河。光说博通的竞争力有多强还不够，我们还要看看它在这场芯片战争中究竟占据了多大的地盘。如果我们把 AI 基础设施芯片市场划分为两大块，通用 GPU 与定制 AI 芯片，
那么格局就会变得非常清晰。首先，毫无疑问，英伟达是通用 GPU 领域的绝对霸主，它占据了全球80%到90%的通用 GPU 市场份额，训练与推理双向统治地位，背后是CUDA软件生态与硬件堆栈的深度绑定。英伟达的优势不仅仅是硬件，而是一整套硬件加软件加社区外加开发工具的生态护城河。然后我们看到博通，它做的不是通用 GPU， 而是在另一个极其重要的细分领域——高端定制 AI 芯片市场。博通拿下了55%到60%的市场份额，是绝对的龙头。什么是 AI 定制芯片？就是那些不通用、不做图像、不玩游戏，但是在云厂商内部高效处理特定任务的芯片。它们不需要通用性，但是必须极致高效、稳定、成本可控。博通提供的就是这种私有化算力方案，服务亚马逊、谷歌、Meta 等云计算巨头。产品深入嵌入其定制化基础设施，形成高度绑定。然后是 Marvell Technology， 它是这个领域的第二梯队选手，在定制 AI 芯片市场的占比在15%左右，客户主要为亚马逊、微软等，但是规模远不及博通。AMD 虽然具备 GPU 能力，但是在高端 AI 数据中心市场中，它的市场份额被通用 GPU 与定制 AI 芯片双重压制，目前仅占5%，远远落后于英伟达与博通。至于联科发与高通，目前的市场占比比较小，主要集中在无线通信与消费级系统芯片领域。虽然在向 AI 和物联网方面尝试扩张，但是尚未在主流服务器与数据中心芯片中形成威胁。英特尔、Skyworks 等传统芯片公司在特定工业、通信与垂直市场占有一席之地，但是与博通的定制 AI 芯片主营业务并不构成直接竞争。所以我们看到，在通用 GPU 由英伟达一家独大，定制 AI 芯片由博通强势主导的格局下， AI 基础设施芯片市场实际上已经分裂成两个平行世界，而博通正是在非通用、深度绑定、现金流强的那一边建立起了护城河。我们已经知道博通是定制 AI 芯片的龙头，但是这个龙头到底强在哪里呢？它的芯片究竟解决了 AI 时代的什么问题？我们需要回到问题本身。当 AI 模型越来越大，推理量越来越高，部署规模越来越广的时候，云厂商在训练之后关注的是什么？不是功能多，也不是炫技酷炫，而是效率、成本和延迟。博通提供的 AI 定制芯片正是为解决这些问题而生的。第一就是成本效率极高，相较于通用 GPU， 博通的芯片是按需定制、专门优化的，它不负责训练，不讲通用性，只讲极致稳定与大规模并发，所以芯片的单位成本远远低于英伟达的 GPU， 更适合谷歌、亚马逊、Meta 这种大规模部署的超级客户。在 AI 应用的商业落地阶段，通用性不再是刚需，而是成本控制的核心驱动力。第二就是高性能定制 AI 芯片的运行成本与延迟显著下降。博通的定制芯片最大的特点就是一次性烧写固定功能，它不像 GPU 那样灵活编程。这种设计虽然不通用，但是换来的是在推理场景下的极低延迟与极高的性能比。实际测试显示，博通的定制 AI 芯片在相同负载下，其功耗相较于传统 GPU 低了约70%。这对于大型 AI 模型的实时推理、广告排序、语音识别等任务尤为重要。第三就是客户粘性极强。博通这类芯片并不是在市场上自由销售的，它们是定制外加绑定的产物。比如谷歌的 TPU 芯片就是由博通深度参与打造的结果。它为谷歌、Meta、字节跳动等大客户提供的不仅仅是芯片，还有配套的网络连接器、通信接口、电源管理模块等一整套的全站交付。顾客用上了博通的定制芯片之后，迁移成本变得十分高，合作周期很长，合同结构也相对稳定。对于博通来说，这种客户关系几乎可以转化为未来数年的现金流指引。最后不要忘了，它还整合了 VMware。当芯片出货量确定、客户粘性强、应用场景明确的时候，它再搭载上订阅型软件服务，为客户构建运维平台、安全管理、资源调度这样的软硬件一体的解决方案。这样就使得博通既吃到了硬件订单，又锁住了软件的续费。整个商业闭环就变成了芯片负责绑定，软件负责粘性，整体负责收费。所以现在你可以理解，博通的真正护城河并不是某一颗芯片有多厉害，而是它在 AI 基础设施产业链里打造出了一整套从芯片到平台，从硬件到订阅，从客户关系到收入结构的盈利系统。但是越是系统化的生意，也越怕变化。一旦客户的战略方向改变，产品的需求迁移，或者监管政策收紧，博通这种绑定型的高效模式也有可能反过来变成其公司的脆弱点。如果你看到这里还觉得博通只是运气好，那么你就太低估它了。博通之所以能走到今天，靠的不仅仅是执行力，更重要的是踩中了整个行业的大趋势。第一大趋势就是定制与通用的不同选择，一套 GPU 通吃训练与推理，算法灵活，生态庞大。而博通则恰恰相反，它主攻的是高度优化、用途专一的高端定制芯片，专门为云厂商的推理部署服务。
适合负载可预测、调用高频场景，它的目标并不是通用性，而是极致效率。第二大趋势就是成本效率驱动，渗透率提高。在 AI 大规模部署阶段，单位成本和功耗的优化远比性能提升更加重要。博通的定制化芯片相较于英伟达的 GPU 成本更低，功耗更小，部署越多效率就越高。第三就是软件生态外加平台融合是未来的方向。英伟达使用 CUDA 构造出一整套强大的闭环生态，而博通则通过整合 VMware 打造出硬件外加软件的协同平台。前者靠生态绑定，后者靠平台变现，路径不同，但是目标一致，那就是提升客户粘性，拉高估值锚点。第四就是定制 AI 芯片市场未来将会迎来高速扩张。多家研究机构预测，到2030年 AI 定制芯片将占据 AI 芯片市场的15%左右的市场份额，增长空间巨大。第五就是云厂商的主动去英伟达化，转向更多的供应商策略。谷歌、Meta 和亚麻都在降低对单一 GPU 厂商的依赖，积极扶持博通、Marvell 等定制芯片供应厂商。这种去中心化的采购策略，直接扩大了博通的生存空间与定价权。最后一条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变化，这就是未来 GPU 行业的竞争会变得更加多样化。在未来几年，具备定制能力的软件公司、传统可编程芯片厂商，甚至专用 AI 芯片初创企业，都有可能会进入这个赛道。博通今天的领先地位并非牢不可破，它必须在设计能力、产能协同、客户整合和平台构建等多个维度上持续领先，才能守住现在这条护城河。所以说，你现在看博通，不仅要看它过去踩对了风口，也要看它未来能否站稳趋势。很多人说博通是芯片公司，但是它已经越来越像一家用芯片打开软件现金流入口的超级平台。这背后最关键的一步棋就是它对 VMware 的收购。博通目前在全球基础芯片市场的份额约为13%，这并不是一个压倒性的占比，但是却是一个极具利润性和可持续营收的来源。我们要知道 VMware 本身在虚拟化软件领域曾经是绝对的龙头，在2020年 VMware 就占据了46%的市场份额，远远领先同行。而 Broadcom 在收购 VMware 之后，并没有买完就扔，而是迅速进行了一体化整合，推动软件业务营收的3倍增长。这背后的逻辑也非常简单，把软件订阅和硬件绑定在一起，就能够带来稳定的现金流；把管理平台和数据中心基础设施结合在一起，就能够锁定客户。Broadcom 的软件业务增长并不是靠讲故事，而是靠清晰的技术路线、成熟的订阅机制和标准化的企业服务流程。当你能够让软件带来稳定的续费、长期交付和毛利优厚的企业级解决方案的时候，那这部分的业务就不仅仅是辅助收入，而是整个公司估值模型中的第二增长引擎。所以我们看到的是 Broadcom 正在从硬件强者逐渐变为平台玩家，从卖芯片变成卖系统，而这整套转型的模式已经被 VMware 的整合效应充分验证。它不需要用户每年换一次显卡，也不依赖于消费周期，而是依赖于企业 IT 架构的更新与服务平台的延展，撑起了更稳定的盈利空间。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华尔街如此偏爱博通？答案就隐藏在这几个字里：技术规模、战略执行、客户粘性以及专利护城河。首先从技术和规模的优势来看，博通每年砸下的巨额研发预算，让它在 AI 定制芯片和网络芯片领域持续发力。巨大的出货量和高度定制化设计，让它能够做到高毛利外加低成本，构建出强大的封锁壁垒。其次就是博通的高层管理能力几乎无懈可击，从 VMware 到 CA Technologies， 每一次并购都精准地踩在了风口上，并且快速整合出了运营成果。再来看客户层面，它并不是靠撒大网，而是直接绑定了谷歌、Meta、微软这些头部的云服务厂商。这种长期绑定不但保证了稳定的订单量，还形成了强大的客户护城河。在技术壁垒上，博通拥有87%的属于行业内独有的专利技术组合，是真正意义上的高价值研发成果变现能力。最后我们再强调一遍博通的商业模式优势，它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芯片公司，而是一家软硬融合的平台玩家。VMware 的整合让它具备了芯片卖钱、软件订阅收租的双重能力，这不仅仅拓宽了收入来源，而且提升了盈利的稳定性和复利性。所以从多头的角度来看，博通拥有稳健的商业模型、领先的技术组合、强悍的管理执行能力以及极致的用户粘性绑定。那么如果你是一个看重现金流质量、估值稳定性和长期壁垒的投资者，那么博通确实是一个值得研究的优质标的。我们刚刚讲了博通看似无懈可击的优势，但是别急，市场看的可不光是故事，我们还需要看一下风险。投资博通，我们需要面对这样几个现实问题。第一就是博通面对的竞争压力并不小，
虽然它在定制 AI 芯片赛道已经拔得头筹，但是英伟达、猫都在虎视眈眈。一旦顾客切换供应商或者价格战打响，那么博通的市占率和利润率可能面临双杀。第二就是目前博通的估值并不便宜，当前的市盈率远高于半导体行业的平均水平。如果未来的业绩增长不及预期，估值杀就会成为空头最大的武器。第三就是客户集中程度非常高，博通的 AI 芯片主要提供给少数几家云厂商，一旦谷歌、Meta、微软自研成功或者调整方向，那么博通的收入就有可能会被瞬间斩首。第四就是产品性能有限，博通 AI 定制芯片的性价比非常好，但是就像谷歌明确表示的，他们博通芯片的性能只有英伟达的一半，在很多需要高度灵活性的复杂场景下，通用 GPU 依然是唯一选择，这限制了博通的上限。最后就是监管风险也不容忽视。欧盟曾经对博通进行反垄断调查，同时美国对中国客户，比如说像字节跳动的出口限制，也有可能成为博通未来增长的不确定性因素。所以你看，博通并不是一张稳赢的牌，多头看到的是确定性与模式壁垒，空头盯住的则是估值、集中风险和技术天花板。好，看到这里你可能已经开始心动或者警惕了，但是一家公司光有概念和故事远远不够，我们还需要看它的基本面，真金白银的收入、利润、现金流到底是怎样的。接下来我们就从财报入手，看看博通是不是配得上它的市值。我们先来看看博通的股权结构，目前机构投资者的持股比例高达77%，这也就是说这家公司的大多数股份掌握在养老基金、共同基金、ETF 等大型机构手中。这种结构带来的好处就是稳定，波动的时候不会有一堆人恐慌抛售，但是这也意味着机构的行为会强烈影响股价走势。而公司高管和董事的持股仅为0.3%到1%，这在科技巨头中偏低。这说明管理层可能已经不把自己和股东绑定在一起，而是有点像职业经理人，而不是事业合伙人。最后就是散户和其他的持股比例在20%到23%之间，说明博通也获得了不少的市场关注。小散和 ETF 投资者也在持续参与交易，为它的流动性提供了支撑。总结一下，博通的股权结构非常机构化，对专业投资人士非常友好，但是高管持股比例较少，是一个值得注意的信号。我们来看看博通的股价表现，简直可以用火箭式上涨来形容。在过去3个月，博通的股价上涨了48%，9个月上涨了73%，而过去1年的涨幅更是高达99%，直接把标普500指数的收益按在地上摩擦。同期标普500只上涨了不到20%。同时别忘了，股价的上涨并不包括公司的分红。根据官方数据，过去1年博通股票的总回报率接近112%，是很多科技成长股和 AI 题材中少有的真金白银的存在。从股价区间来看，在过去52周的最低股价为134美元，最高则冲到了306美元。目前股价正处于高位区间，已经远远超过了年初水平，全年的涨幅也超过了26%。总结一下，无论你是短线追趋势，还是中长线看基本面，过去1年的博通确实给了股东足够的诚意。如果说股价涨得快让人兴奋，那么风险的管理则决定了你能不能拿得住。下面让我们来看看博通股价的风险指标，整体可以用3个字来概括，那就是稳、强、宽。首先是空头的比例仅为1%，说明市场上几乎没有人愿意押注它会下跌，投资者的情绪乐观，空头压力极低，短期看空风险几乎可以忽略。空头回补的时间约为2.2到2.8天，也就是说一旦股价开始反弹，空头几天内就得认输平仓，这有可能会形成所谓的短期爆仓行情，助涨效果明显。但是我们也看到博通的贝塔值高达2.35，说明它的波动性是标普500的2倍以上，属于典型的高贝塔股票。在市场轮动期会有更剧烈的涨跌，非常适合愿意承担波动性、追求弹性的投资者。最后就是奥特曼 Z-Score 的评分在6到9的区间，远远高于安全线，说明博通的财务结构健康，基本不存在破产风险。简单总结一下，就是博通投资者的情绪稳健，风险低，波动性大，但是财务能力强，适合激进型成长投资者的长期配置。下面我们回到另一个基本问题，那就是博通的资本结构到底是什么样的？作为半导体与基础设施软件的双料王者，如今它的市值已经来到1.4万亿美元，这是什么概念？差不多是 Netflix 和英特尔加起来的总和。这不仅仅是一个数字，更意味着它已经跻身全球顶尖科技阵营，跻身万亿俱乐部的门槛，成为真正被全球资金重点追踪的对象。但是光看市值还远远不够，我们要看一下它是轻装上阵还是债务加深。博通当前的总负债约为670到680美元，听起来不少，但是别着急下结论。关键的是它现在的现金流结构非常强韧，它手里握着的现金和等价物大约有95亿美元，这意味着公司的净负债大概在570到580亿美元之间。看似沉重，实则可控。
因为博通的盈利能力和现金回收效率都处于行业顶尖水平。这就像一个财务稳健的企业，敢于背债扩张，但又绝对不会让债务成为风险的炸弹。而且不要忽略的是这9.5亿现金的意义。在这个并购频发、技术快速迭代的半导体世界，现金不仅仅是安全垫，更是弹药库。博通在之前几次并购中展现出来的果断和效率，正是建立在它财务灵活性强、自由现金流稳定的基础上。这组数据其实向我们传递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博通不单单是在讲故事，它是靠真金白银、盈利能力和现金流来撑起了它的估值。这种公司在今天科技板块泡沫与分化并存的大背景下，显得尤为珍贵。提到科技股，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就是成长性，而不是分红。但是博通恰恰打破了这一刻板印象。你可能很难想象，在一家 AI、半导体和 AI 基础设施软件领域飞速扩张的公司，竟然还能稳定发放股息，连续14年加息分红。是的，博通就是这样一个不靠讲梦想，而是给你真金白银的存在。先来看它的股息率，目前约在0.8上下。这个数字说高不高，和那些动辄3%、4%的传统红利公司相比，确实偏低。但是不要着急嫌弃，因为我们要看到的并不仅是表面收益，而是它背后的增长潜力与回馈股东的意愿。在这家公司，每股分红大概在2.36美元左右，而且还长期稳定增长。你拿着它的股票，不仅等同于拥有一个技术成长的故事，还有每个季度能够实打实收到的现金，而且年年加码。这是科技行业中非常罕见的现象。更关键的是，它的分红支付率也高达83%。也就是说，博通把每年赚到的钱中的大部分用来回馈股东，这种对投资人极度友好的姿态，不是说说而已。它背后依靠的是公司充足的现金流和极高的盈利确定性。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公司赚得多，花得稳，分的也不吝啬。再来看一个关键指标，那就是近5年的股息复合增长率达到了14%。这就意味着，如果你5年前就持有博通的股票，那么如今每股拿到的股息已经几乎翻了1倍，而行业的平均水平只有10%左右。博通不仅分红稳定，而且还在不断地提高着对股东的回报力度。总结一句话，这是一家既能打的成长型公司，同时又像传统蓝筹股那样大方派息。对于既看重公司基本面，又希望能够获得持续被动收入的投资者来说，博通无疑是一个值得深度研究的优质标的。我们常说一家公司的商业模式到底能不能赚钱，最终还要落到一个核心的问题，那么就是它的盈利稳不稳。博通的答案不仅仅是赚钱，而是非常赚钱，毛利惊人，回报稳定，利润扎实。你看它的毛利率高达77%，这就意味着它每卖出100美元的产品，就能留下77美元的毛利润，这已经是非常典型的软件公司的水平了。而博通本质上是一家半导体公司，硬件起家，却凭借着高附加值的产品结构，尤其是在 AI 定制芯片和基础设施软件上，做出了软件型的利润能力。而真正落到口袋的净利润也非常可观，净利润率高达22%，这也就意味着每100美元的营收就能够留下超过22美元的净利润。这放在半导体行业当中，属于相当顶尖的表现。更有意思的是它的资本运作效率，博通的股东回报率 ROE 接近19%，资产回报率 ROA 约为8%。这就意味着公司不仅仅赚钱，还能高效利用股东的钱和公司的资产。能做到这个的，绝对不是靠砸钱扩张的粗放型企业，而是依靠经营能力和资本管理双轮驱动的成熟企业。这些数字背后其实是一种经营哲学。博通并不是盲目追求营收规模的扩张，而是在每一个细分市场、每一个产品线上，都追求高利润率、高回报率和高确定性的增长。它用高毛利的产品组合做基础，以高盈利能力撑起了现金流，用资本回报率说服企业投资人，这才是一家伟大企业的真正底层逻辑。而这种盈利模式背后还有一个更深层的支撑，那就是软硬件双轮驱动的业务结构。这一点我们还会看到更具体的数据。我们都知道一家企业有没有未来，关键就是看2件事，一是增长的快不快，二是能不能持续。博通给出的答案是一连串亮眼的数字，近12个月的营收同比增长高达33%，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增长，而是在硬件已经饱和、软件竞争白热化的科技行业里少有的高质量、高速度并存的增长。这背后是它在 AI 芯片、网络解决方案以及企业级软件服务等多条产品线全面开花。更惊人的是，这种增长不是偶然，过去3年营收的复合年增长率也高达23%，这就意味着博通并不是靠某一时点的爆发，而是拥有持续性、结构性的增长动力。我们再来看盈利端，过去3年每股收益的年复合增长率为9%，虽然增速略低于营收，但是这正好也体现出博通的经营策略，它更加注重稳健扩张、控制成本、优化运营，而不是单纯的追求利润膨胀。
但是真正能够看出公司底层运营质量的是这个数字，那就是杠杆自由现金流增长接近30%。什么叫做杠杆自由现金流？通俗来说，就是企业在完成所有必要资本支出之后，还能够自由支配的钱。这部分现金才是真正用来分红、回购和收购的核心武器。接近30%的增长，说明博通并不仅仅是会赚钱，更会生钱。它拥有极强的现金创造能力和资本调配灵活性，是资本密集行业中极其少见的现金流。背后的根本原因就是博通拥有软件、硬件双轮驱动的业务结构，能够将毛利率、运营杠杆和资本效率结合在一起，打造出独一无二的增长曲线。所以当你看到一组这样枯燥的增长指标时，请不要忽略它背后隐藏的信号。这不是一家公司在扩张，它是在演奏一场盈利与增长协奏的交响乐。我们看完了博通的增长性，你可能会问，这么强的增长市场会买单吗？股价贵吗？估值高吗？我们来看几个核心的估值指标。首先是远期市盈率，目前在35到43倍之间，这个水平怎么看？比整体半导体行业的均值要高，但比起英伟达那可是实打实的便宜货。市场已经在博通身上定价了明确的增长性预期，尤其是它在 AI 芯片和基础设施软件双主线的布局。但是这个溢价不算疯狂，市净率大约在19到20倍之间，远高于行业中位数的12倍。这说明市场对博通的账面价值给出了较高的溢价，反映出投资人对公司未来持续盈利能力和资产回报率具备极高的信心。再来看一个非常重要但是经常被忽略的指标，那就是企业价值与收入之比，目前约为24倍，这在整个科技行业中也是顶尖水平。要知道，一般15倍以上就算是稀缺资产，能到20倍那几乎是信仰溢价。所以综合来看，博通当前的估值可以说是非常昂贵，市场愿意为它的增长、盈利质量、现金流稳健和行业护城河支付溢价。但是公司是否能撑起这个溢价，这就取决于公司未来的财务表现。至此，我们把博通的财务数据、成长性、盈利能力都拆解的差不多了。那它到底在半导体这个竞争惨烈的战场中处于什么位置呢？下面我们就把它与几家全球头部的半导体巨头放在一个坐标系里，做一个横向拆解。首先，我们先来看市值。博通的市值约在1.4万亿美元左右，已经位列全球前列科技巨头。但是比起真正的 AI 天王英伟达，依然差了一大截。英伟达的市值在4万亿美元左右，几乎是博通的3倍。再往下看，台积电约为1万亿， AMD 约为0.3万亿，高通约为0.16万亿， ARM 约为0.15万亿。博通的市值仅次于英伟达，但是远超其他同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商业模式与行业定位。英伟达是 AI 平台和训练市场的绝对统治者，垄断了通用 AI GPU， 市场份额高达 80%。 它是 AI 的挖矿机制造商，处于食物链的顶端。台积电则是晶圆代工厂中的劳斯莱斯，它不做芯片设计，只做代工制造，但是却依靠极致的良品率和控制工艺，建立起了强大的护城河。AMD 虽然也在发力 AI， 但是它目前的 GPU 产品还在追赶阶段，整体规模较小。高通依赖的则是智能手机，爆款频出，但是在 AI 芯片领域的布局还处于早期。ARM 则是专注于 IP 授权，芯片架构是它的命脉，它的潜力巨大，但是商业化路径还在摸索当中。而博通是什么呢？它的独特之处在于我们前面提到的双引擎驱动。一方面它是专用芯片的核心玩家，瞄准的是云计算与数据中心的特定 AI 计算任务。另一方面，它收购了 VMware、CA 等软件公司，建立起了一个稳健的基础设施平台，服务企业 IT 系统、网络、安全、储存等关键领域。这就意味着它不像英伟达那样靠爆发式增长，也不像台积电依靠极致的工艺，而是依靠现金流业务打底，外加 AI 定制化芯片增长，形成了一个攻守兼备、结构稳定的商业模型。此外，博通的员工规模仅为 3.7 万人，和英伟达、AMD 处于同一个量级，但是人均效率却更高，说明它在运营效率上也有一套独特的打法。过去一年，如果你投了博通，那么你赚的可能会比投资英伟达很多。我们来看这样一个数字，博通过去股票的一年涨幅超过100%，比起所有同行，包括 AI 之王英伟达在内，都高出了一大截。我们不禁要问，为什么会涨得这么多？下面我们来逐一拆解。英伟达虽然是市场最认可的 AI 核心标的，控制着全球 80% 的 AI GPU 训练市场，但是它的股价仅涨了 79%。这是因为英伟达的预期已经太高了，很多增长被提前预支，估值已经非常昂贵。即使它持续交付高增长，市场给予它的额外溢价也在逐渐压缩。再看台积电，虽然是 AI 芯片制造的最大赢家，但是因为代工业务本身估值偏低，加上宏观的不确定性与地缘政治风险，它的涨幅在 61%， 稳定但是并不惊艳。AMD 呢，虽然也有 AI 业务的布局，但是规模不如英伟达，也缺乏爆款产品的支撑，
涨幅仅为31%，表现平庸。ARM 是一个潜力股，依靠 IP 授权模式打通了 AI 架构市场，但是资本市场对它的盈利模式、估值空间依然在消化中，股价涨幅仅为26%，远不及一线 AI 概念股。最后看到高通，股价在过去1年还跌了6%，智能手机市场的表现疲软，外加 AI 战略模糊，导致市场信心不足。那么博通究竟做了什么，能够实现超越所有人预期的股价表现？答案是4个字：稳中爆发。博通不是靠 AI 故事涨起来的，它靠的是真实的财报、扎实的业绩兑现的。它的 AI 定制芯片业务不是空谈，而是已经大规模量产，已经落地到了超级客户，比如谷歌、微软、Meta 这样真正的 AI 基础设施玩家。与此同时，他花了690亿美元并购了 VMware， 构建出了一个软件平台，外加 AI 芯片双轮驱动的新型商业模式。这种协同效率正在逐步释放。投资者看到的不仅仅是今天的现金流，还有明天的增长曲线。你会发现，这个100%的股价涨幅背后并不是资本情绪，而是对确定性的奖励。博通的估值虽然并不便宜，但是对比于英伟达，它更具备防御性、更高的现金流覆盖率以及更扎实的分红能力。这种能涨又能分红的特性，让它成为资金的避风港。我们常说牛市看预期，熊市看兑现。博通做到了在高预期下依然兑现增长，这是它市值走高的真正底气。但是，一家公司的股价能否继续上涨，靠的不仅仅是业绩，更是业绩能否超越预期。所以，博通能否继续站在浪尖，我们需要看它如何演绎下一幕了。净利润率是真正反映一家公司能否把故事变成钞票的关键。这一页我们来看一个简单但是残酷的排名，那就是哪一家公司能够真正把收入变成利润，谁又在高增长背后隐藏着盈利的焦虑。我们先来看榜首的英伟达，净利润率高达51%，这意味着它每赚100美元就有超过50美元的纯利润，这是只有少数处在行业垄断地位的公司才能够拿到的利润率。靠的不是单纯的卖 GPU， 而是依靠它对 AI 基础设施市场的绝对控制力。训练芯片它最强，开发者生态它最全，定价权也在它手中，这是真正的卖铲子的暴利。再来看第2名台积电，43%。大家可能会觉得奇怪，作为代工厂，为什么它的利润率会这么高？但是别忘了，台积电是全球一家具备量产3纳米制程能力的厂商，客户包括了苹果、英伟达、AMD， 都是高端玩家。再加上它的产能利用率和成本控制方面几乎是工业奇迹，这样的净利润率并不意外。第3是高通26%，它依然靠智能手机芯片维持整体盈利。尽管公司的 AI 布局还在早期，但是它的盈利基础依然非常稳固。然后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博通，净利润率为22%，排在第4。这个数值看起来似乎逊色于前3，但是你要知道，博通是一家业务结构高度多元化的企业，它既拥有硬件定制芯片，又有稳定的企业软件收入，同时还有网络芯片的高毛利。它不是一个靠爆款单品吃饭的公司，而是一个利润来源非常分散的稳健型企业。也就是说，虽然它的净利率不如英伟达那么亮眼，但是它的盈利结构比英伟达更抗波动性，更抗周期性。这一点对于真正长周期的价值投资者来说反而更为重要。接着就是 ARM， 净利润率为17%，说明其授权商业模式正在发力，盈利能力正在逐步改善，但是它的天花板还远远没有触及，市场依然在等待它真正的变现路径。最后就是 AMD， 只有 8%， 确实偏低，特别是和它的估值比起来，主要原因它在 AI 芯片市场还处于爬坡期，大量的研发投入压缩了利润，同时它的消费级 CPU 和 GPU 业务的定价权不强，拖累了整体盈利性。回过头来我们来看这组数据，你可能会发现一个核心规律， AI 是放大利润的催化剂，但是同时也暴露了谁拥有真正的技术，谁还在路上。博通虽然目前不是最赚钱的那一个，但是它是少数几个能够稳定赚钱、不断扩展护城河的企业。它不像英伟达那样依赖一个爆款，而是构建了一套可持续的盈利系统。在未来行业降温或者市场修正的时候，谁最先跌，可能是英伟达这种高估值、高预期的公司，而谁最抗打，可能就是像博通这样，利润来自于多个业务模块，而且每一个业务模块都经得起推敲的公司。下面我们再来看这些芯片公司的营收成长性，排在第1位的毫无悬念是 AI 的王者英伟达，86%，这个数字几乎是其他所有同行的2倍。凭借着 AI 训练芯片的绝对统治力，加上数据中心 GPU 的疯狂出货，英伟达的增长简直是像坐了火箭一样。但是要提醒一句，这种增速如果放在其他公司身上，市场很有可能会怀疑它的可持续性。但是偏偏英伟达，它就有本事把这条曲线画得又陡又稳。第2名是台积电，增长率为40%，
别忘了，这是一家以代工为主、业务结构相对稳定的公司。它的增长背后是3纳米制程产能的释放，以及大量 AI 芯片客户的订单灌入，这是护城河型增长的典范。一旦客户锁死，增长可能持续好几年。第3名就是我们本期的主角博通，增长率高达 33%。它不是依赖爆款，不是靠一类短期消费产品刺激，而是 AI 定制芯片量产、VMware 并表带来的业务协同，同时还有企业软件业务的稳健增长，三者共同驱动的结果。可以说，博通这个 33% 的增长是建立在收入结构更加均衡、质量更高的基础上。这也就是为什么越来越多的机构投资者把它视为稳中带爆的配置核心。接下来的几位选手分层明显 ，AMD 增长 21%， 米300系列 AI 芯片刚刚起步，但是量能较小，整体营收结构依然依赖于传统的 CPU 和 GPU，AI 还处于铺路阶段。ARM 只有 17%， 虽然构架授权稳定，但是爆发力还没有看到。AI 确实提升了市场的关注度，但是离真正变现还有一段距离。而高通仅为 15%， 智能手机出货还在缓慢复苏当中，加上 AI 布局依然处于早期探索阶段，增长显得乏力。这个数字其实已经说明它目前在 AI 浪潮中的边缘化。如果我们把这些数据放在一个稳定的趋势图中，你就会发现一个明显的断层。英伟达是狂飙式增长，吃尽 AI 红利；台积电和博通则是结构性增长，稳健中有所爆发，而其他几家还处在等待兑现的阶段，或者说市场已经过热，业绩还未跟上。所以对投资者而言，这样的营收增长数据决定了你能否拿得住股票，是否需要阶段性的止盈，甚至决定了你是买未来还是买现在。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企业估值。市面上经常有人问，到底谁才是真正 AI 芯片的泡沫，谁又是真金白银被低估的？这张表给我们提供了极具参考性的线索。首先是 ARM 的市盈率高达212倍，是全场最贵的资产。这个数字意味着市场对它未来的成长性寄予厚望，但是从盈利能力来看，它的现实还是相当骨感的。这是一种典型的讲故事估值，市盈率高，赌的就是未来能够兑现想象力。紧随其后的是 AMD。129倍的 PE 反映了市场对它米300系列 AI 芯片爆发充满预期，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它的业绩兑现周期尚早，成长路径还需要时间的检验。而我们今天的主角博通，它在 GAAP 会计体系下的 PE 是108倍，表面上看起来并不便宜，和 ARM、AMD 相比，它也不处在价值洼地。但是关键的是，它的盈利结构复杂，部分利润来自于 VMware 软件业务，而芯片本体毛利润并不惊人。换句话说，博通当前的估值在 GAAP 体系下略显昂贵，但是在非 GAAP 会计口径下则可能更为合理。而当我们看到英伟达，它的 PE 是58倍，这个数字可能出乎很多人的意料。作为 AI 赛道的绝对龙头，它的股价暴涨已经是众所周知，但是估值并没有达到天花板，这表明市场对它信心不是盲目的，是有利润支撑的。反观台积电和高通，分别为19倍和14倍，这是估值洼地的典型代表。一个是稳健盈利的制造巨头，一个是陷入智能手机下行周期的通信芯片商。它的低估值反映的并非是被遗忘，而是增长乏力带来的投资者谨慎。所以我们回到博通，它不是最贵的，也不是最便宜的，但它有可能是最容易被误读的。如果你只看芯片市场，就会觉得它的估值虚高，但是一旦你理解了它的混合业务模式以及它的并购协同，你就会发现这家公司有着不同于纯芯片公司的估值逻辑。那么华尔街是怎么看待博通的呢？一句话总结，几乎是全员看多，众口一词的强烈买入。我们先来看数字，在满分为5的评级系统当中，华尔街分析师给出的平均评分为 4.65 分，这在整个美股市场都算是极为罕见的高分。这就意味着分析师几乎把所有可能的赞美都打满了，在评级列表上已经看不到明显的负面声音，几乎没有一家投行说 hold， 更别提 sell 了。评级已经接近于顶格，代表着机构的态度非常明确，而且方向一致，不是那种模棱两可的中性判断，而是集体下注式的看好。这也就是说，博通不是一家赌行情的股票，而是一场对基本面深信不疑的共识。公司正在以一种极其罕见的姿态赢得了华尔街的集体信任。这种机构层面的高度一致性看多，往往意味着即使有短期波动，也会有资金不断的低吸补位，而这也为我们提供了一个耐人寻味的信号。我们再来看看分析师评级的分布，整整有43位华尔街分析师参与了博通的评级，其中有33位给出了强烈买入的最高等级，占比高达 76%， 再加上给出买入的6位，整体的看多比例超过90%，达到了 90.7%。
这是一个极其罕见的结构性共识。什么意思？就是说大多数专业机构不仅仅是看好博通，而且是非常看好，甚至到了无需保留的程度。他们不是模棱两可的说公司未来不错，而是在用实际行动告诉投资者，现在你就值得入场。而更惊人的是，几乎没有人看空。在43个分析师当中，仅有1人给出了卖出的评级，连一个强烈卖出的评级都没有。市场上一边倒的看多局面并不是没有过，但是能够达到这种极端的程度，博通可以说是凤毛麟角。要知道，华尔街分析师可不是散户群聊，他们通常是互相博弈、分歧密布的群体。但是在博通这家公司身上，他们罕见地达成了一种类似于集体下注的共识。这种结构性的分布，说明这家公司正在用基本面、用数据、用实际执行能力压倒了所有潜在的质疑。尤其是33位分析师给出了强烈买入，这不是情绪推动，也不是蹭 AI 热度，而是对公司成长逻辑的深度认同。他们看到了 AI 芯片业务的持续释放，看到了与 VMware 整合后云基础设施的协同效用，也看到了这家公司在硬件与软件双重驱动下的盈利模型。更关键的是，当几乎没有人看空的时候，它并不意味着这家公司没有问题，而是市场已经默认了这些风险的存在，并且认为它们被更大的确定性所覆盖。换句话说，即使博通短期内遇到波动，这90%以上的机构也很有可能会逢低加仓。所以说，如果前一页的 4.65 分是市场确定性的判断，那么这张图就是定量证据，博通正在赢得一个比多头还要强的身份，成为机构的共识核心。这张图展现了华尔街对博通未来股价的预测区间，我们来逐行分析。首先是最高目标价格$400，这是最乐观的分析师给出的判断，相较于当前股价，大约还有34%的上涨空间。这不是盲目的乐观，而是基于对 AI 芯片出货量持续增长、VMware 并表后业绩释放，以及其软件化战略转型带来的高盈利能力所做出的判断。而平均目标价格落在$295，与当前市场价格基本持平。当然，这并不代表着博通没有下行风险，最低目标价格为$210，对应着大约30%的下跌空间。这是最谨慎的分析师在考虑到行业景气回落、周期性风险或者系统性估值压缩极限的情况下给出的防御区间。但是值得强调的是，只有少数人这么悲观，这类预测更多的是出于对黑天鹅事件的警惕，而非对公司基本面的否定。我们把这3组价格放在一条线上来理解，就能看到一个清晰的信号。博通并没有像有些成长股那样被市场疯狂炒作，而是处于一个大多数人觉得还能买入，也买得放心的温和区间。这种结构合理性在估值波动巨大的科技板块中反而显得更难能可贵，而最顶端的$400的目标也正成为市场中部分资金愿意追逐的方向标的。它背后是分析师对未来 AI 周期延续、软件服务盈利持续性以及并购整合效率的大胆压注。简单来说，高目标价不是空穴来风，是建立在业务确定性上的增长想象。结尾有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我们不得不提，这就是在一个目标价预测高度集中、上下浮动空间都被充分讨论的公司里，市场的下一步风向往往不是由单个预测决定的，而是由那些超出共识边界的事件所驱动的。如果这样的变量一旦出现，那很有可能不仅仅是估值波动，而是基本面的全面重估。在看完了博通的基本面、估值、分析师的观点和目标价格预测之后，那么问题来了，我们应该站在哪一边？是继续看多还是开始担忧？下面就让我们进入博通多空博弈的核心战场。说到博通的多头逻辑，其实远比你想的更加扎实。第一条就是 AI 建设的核心角色的确立。博通不是做通用芯片的，而是给谷歌、Meta、微软这些 AI 巨头做定制专用 AI 芯片，这是连英伟达都难以插足的赛道。随着 AI 模型越做越大，对高速网络互联、高性能设计的需求也越来越极致，而博通就是连接 GPU 和 AI 服务器之间的桥梁，直接受益于 AI 硬件资本开支的爆发。第二就是 VMware 的并购带来的协同释放。在这次并购当中，博通不仅收获了企业级订阅的稳定现金流，更重要的是它打通了从硬件到软件的整条价值链。未来每一个服务器的出货背后可能不仅仅是一块 AI 芯片，还有可能附带云端订阅，利润率和估值都在重构。第三条逻辑就是公司的财务极度稳健，净负债几乎为零，现金流强劲。2024年预期自由现金流会突破2000亿美元，连续14年派息增长。这种抗风险能力和股东回报率在半导体圈是独树一帜的。第四条就是行业护城河深不可测，在有线网络、交换芯片、储存控制器等领域，博通做到了断层式领先。它不仅仅是赢家，而且是唯一赢家，客户高度依赖，切换成本极高，技术路线被它牢牢把控。
即使在周期震荡当中，也非常难以撼动它的地位。第5条就是股价走势与华尔街的态度高度统一。过去1年，公司的股价上涨了超过100%，市场不仅没有质疑，反而在43位分析师当中，有33位给出了强烈买入的评级，平均评分高达 4.65， 这在华尔街是非常罕见的共识。这说明机构压住的筹码很重。第6就是公司的盈利能力优于多数的 AI 芯片股，当前的净利润率为 22%， 自由现金流利润率则更高。相比之下 ARM 还处在高估值阶段， AMD 在米300的兑现上还拥有不确定性，而博通已经在收割现金，估值风险相对稳定可控。最后就是数据中心的资本开吃，长期增长趋势有利于公司的发展。AI 云计算、边缘计算的投入才刚刚开始，长期来看，网络基础设施的建设必不可少，而博通正是那条链路中最难以被取代的一环。总结来看，多头逻辑的核心关键词是稳中有爆点，周期中穿透，硬件到软件打通闭环。这不是一家公司的运气好，而是战略设计与执行力共同发酵的结果。当然，市场从来不是单向的狂欢，博通的多头逻辑虽然扎实，而空头的质疑也并非无的放矢，而是对泡沫与基本面那条临界线的拷问。第一就是公司当前的估值偏高，成为绕不过去的压力点。当前公司在 GAAP 口径下的市盈率高达108倍，远超长期平均水平，哪怕是非 GAAP 市盈率也高达40倍。问题在于你可以用成长性的故事去解释估值，但是不能够永远依赖信仰来支撑股价。当未来的兑现节奏慢于预期，估值可能会率先反噬。第二就是股价走势已经提前透支了预期，过去1年博通的股价涨幅超过100%，换句话说，市场早已提前预知公司未来的增长潜力，在当前的技术指标下，已经出现了超买信号，估值和股价的联动越来越脱节，一旦 AI 行情退潮，压力将骤然增大。第三就是并购 VMware 虽然已经完成，但是整合依然存在挑战。我们可以把2家公司合并在一起，但是我们并无法一夜之间融合文化、顾客与流程。分析师指出，在2家公司的合并中存在顾客流失、协同红利落地困难、收购估值过高等多重不确定因素，这些都有可能成为未来盈利能力的干扰项。第4就是 AI 定制芯片业务的客户过度集中，虽然谷歌、Meta、微软都是极为优质的客户，但是因为高度依赖，一旦某个客户的订单量减少或者转向自研，博通的 AI 收入结构就有可能会出现失衡。这一单一依赖不是风险小，而是风险低频但是高烈度。第5就是宏观政策的不确定性正在飞速上升，高利润背景下，成长股的估值容易受到打压，而一旦出现地缘政治冲突升级，美联储政策转向，甚至美国政府加强对芯片出口的限制，那么整个半导体行业将面临监管与政策的双重变量，博通将无法独善其身。第6就是软件估值一旦下降，那么杀伤力将会巨大。在过去2年，软件板块的高估值依赖的是增长的确定性，一旦营收增长出现放缓，或者市场对订阅业务的估值重估， VMware 的整体资产可能成为拖累而非加分项。第7就是分红回报对长期投资的吸引力偏弱，当前股息率仅为 0.82%， 虽然连续派息14年，但是派息增长速度和绝对金额都不算亮眼。对很多价值投资者而言，博通依然偏成长股逻辑，在缺乏高股息的护城河前提下，公司的回报率可能吸引力不足。总结来说，空头并非否定博通的基本面，而是在提醒我们，当基本面的逻辑已经充分体现在股价当中，市场将进入兑现期，而兑现期是所有高估值公司的艰难时刻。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这种又硬核又通俗的深度财经内容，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真正带你探索有价值的财富世界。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你是博通坚定的多头，还是谨慎的空军？你觉得 AI 的红利还能持续多久？你的每一条留言我都会认真阅读。咱们下期节目再见。